人我见多了，没有不爱钱。你们这帮人够乱的，还玩群趴呢。从今天起，我就是你女朋友。我有爱情洁癖，没有正式订婚之前，我是不会跟你上床。你不会坚持不住吧？光爱情他买不来婚姻。行，我求你早告诉我嘛！这300万，你帮我转给佳佳。你除了能给我钱，你还能给我什么呀？贪欲少了，蓝天就该多了。